车怎么回事啊？是谁的车堵在我动力火车的车前面？说，我把你们给踢掉！好，这段呢只是 warm up rehearsal 哦，现在我们要正式了。刚刚的那个你们给自己打几分？热情程度？6分而已，自己讲6分的，等一下把它提高到8分去，好不好 ？OK， 手机、相机。刚刚不机已经没有出现了，已经不流行了啊！什么机都拿出来。我们手机在闪，可是声音不可以小声，知道吗？我们拿着手机，可是我们的口可以呐喊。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新加坡欢迎动力火车。小心啊，小心掉下来。对。你的第一句话竟然是楼上的朋友们，小心掉下来。动力火车，你们好。你好，大家好，大家好。现场的朋友们等待你们出现，大家有什么话要跟现场朋友们说吧？一直在等我们吗？我们不是预定就是4点吗？他们不是在等我，因为我本来就已经出现了。我跟你们约好了。谢谢所有的朋友们，这个支持我们动力火车。那当然，这个8月27号的演唱会，然后我们来这边来跟大家说，希望大家都可以来参加这次的这个演唱会，谢谢大家。那希望大家都可以一起来。很谢谢这个所有的朋友们的支持。然后我们其实好像是哇，有一个特别热情的在哪里啊？哦，这个是哇，好热情哦！是马来同胞们。Apa kabar? Apa kabar? Kamu sudah makan? Cantik. Makan kenyang. Makan ayam 是鸡肉。Thank you。是不好意思，志明，你刚刚说。刚刚说什么？没有，要很谢谢现场所有的朋友，还有以及这个可能没有到现场的朋友们比如说我们这个票卖得还不错，所以这个比较没有那么紧张了。是吗？不是应该更紧张吗？因为我们交会。那很好，因为我们这次这个演唱会跟之前不同，跟之前的演唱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所以我相信这个大家应该会很期待我们的演唱会。是非常，因为终于带着你们的下一站演唱会来到新加坡。昨天在我们972空中也说到了，在新加坡有 special 特别的一段，那就是呢会唱本地的连续剧的一些主题曲。因为这个除了新加坡，好像很少有地方是我们这个唱主题曲这么多的地方。对，新加坡人特别爱你们。所以我们会在这个演唱会，我们会有一个环节，就是把我们所有这个电视剧的插曲啦、主题曲都演唱一遍，因为我们很少在别的地方演唱，只有在新加坡才会有。是，那在我记得在台北的那一场呢，你们就有比较属于 unplugged 的一个安排，然后有各自跟新的音乐人、大提琴手钢琴手合作。那么在新加坡会不会有类似的比较音乐性强的一些项目？也许有可能会有，但是现在我们还在做一些对，还没有全部完全的决定，对，所以还不是很清楚。也许会有人跳舞，也不一定。对，你打算跳舞了吗？大概也许应该是，或许难说，也不一定。我刚刚是不是说他们心情特别好？要不要请他们小跳2跳？对你爱不爱？
你是动力火车哎，我只会唱这个啊。哎，不行，秋兴，人家志玲都已经表现，那你怎么可以干站在那里？我不会跳舞啦。开玩笑，你不会跳，在台北场你跟这个是什么舞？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就你自己的舞。好，那其实呢，我们爱动力火车，并不是因为你们会为我们表演2段这个舞蹈或者是怎么样的，我们就喜欢你们的音乐。所以嘛，你刚刚叫我们跳干什么？这个会多加2张票吗？有可能哦。不会吧？有可能哦。那我们今天呢，在现场很多朋友呢都是爱你们爱很久的，出道19年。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从我们那时候满头的黑发，到现在有些人没有头发，哎，还好，这样 check 一下都还可以哈。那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最能够代表青春动力的歌是哪一首呢？你们个人认为？青春动力的歌。别说忠孝东路走9遍，没有力气走不了啊。哇！那个要身体强壮，是哦，才可以走这么远。肯定的是，你们身体的非常强壮。是，然后呢？所以可以走7遍。好，刚刚是什么问题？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最能代表青春动力的是哪一首动力火车的歌？不知道哎，你们觉得？因为你们歌好多。是啊。我们想一想，我们现在先来做另外一样不用想的事情，就是恰恰拍照。我们大家来拍一个 VP 好不好？可以吗？请大家把你们手上的海报拿出来，然后在不会遮到自己、不会遮到后面人的一个情况下，我们一起来拍这张史无前例的动力火车的一个 VP。OK， 我们的工作人员要不要准备一下？是，工作人员准备一下哈。那现在呢，我们请动力火车志玲和球星呢，就背对着大家，很难得可以看到他们的背影。原来他们背影是非常好看迷人的。为什么你的眼睛撩了一下？是金沙了吗？好，大家在我喊口号哦，动力火车耶，好不好？动力火车耶，你要就是大拇指也可以 ，victory 也可以，可是你脸上一定要笑容。动力火车耶，再来个动力火车耶，最后一次最大声，动力火车耶 ，very nice。还有一个吗？好，是怎么样呢？好，我们再来哦，动力火车耶，动力火车耶。哇哦，很赞，谢谢。不好意思，我刚刚有点恍神哦。那刚刚的那个问题哦，有答案了没有？是那个麦克风，怎么回事啊？来，这样表示我没有对嘴。很好啊，这访问需要对嘴吗？是最能够代表青春动力的是哪一首歌？对你来说？对我来说，青春动力是。不会是还隐隐作痛吧？不要啦，青春隐隐作痛，好辛苦哦。真的不知道哪一首歌哎。彩虹。彩虹。是。有没有人喜欢彩虹的？身为一道彩虹，雨过了就该闪亮整片天空，让我深爱的你感到光荣。哇，谢谢。是彩虹，彩虹应该是这个，那叫什么？你说什么？青春动力的歌曲。哇，刚才那段完全没有对嘴，真的，因为他拍有点跑。我自己退下，再给自己一个机会，好不好？什么？我们再唱高一点点。身为一道彩虹，雨过了就该闪亮整片天空，让我深爱的你感到光荣。哇，好赞！有没有走音？我顾着看你帅帅的唱歌，我都没有去注意有没有走音。真的。那些都不重要。好了，原谅你。有，谢谢。那对于你来说呢，最能够代表青春动力的是哪一首歌？
你还在想哦？其实很多首，但是我觉得应该就是我们的第一首那个专辑，第一张专辑里面的这个主打歌吧，《无情的情书》吧。哇，真的！所以你的青春充满着无情的情书。这样的是。那么可怜哦。对啊。哎呦。吃亏就是占便宜。啊哇！便宜。哎，其实你们的歌曲哦，这么多哈，有没有办法每一首歌的歌词都记得牢牢的？不行，不行，真的哦。真的，这个要老实讲，真的记不起来，歌词都那么多几百首歌，怎么可能全部都记得起来？那不记得歌词的时候怎么办呢？就现在有装傻，装傻，要不要示范一下？不记得歌词的时候装傻的样子是怎么样？萌萌。比如说，我吃得起苦，漂洋过海，我吃得起苦。好，装傻，装傻，这个装傻就是这样了。装傻有没有萌萌的、QQ 的？没有啦。这个比较，这首歌自己就会背歌词。哎，为什么呢？为什么这个会背？试试看。试试看吗？好嘛。漂洋过海，我吃得起苦，相信天无绝人之路。现实要走出，梦里有主，有人同走，风雨共度。是不是？给大家谋福利。那所以嘛，就非常了解彼此哈。是啊。那今天我们来呢，除了呢看到两位啊，真的也非常的感谢你们可以在演唱会之前特别还跟我们见面，而且如此近距离的见面。很快的，我们就要有这个签名会了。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稍微往前面站一点点，让我们工作人员可以把这个椅子还有所需要的一些东西呢，给准备一下。那我们呢，其实，在不同的媒体也抽出了几位幸运的朋友，包括我们 Love 972最爱频道的听众，有几位朋友呢是可以特别上台和你们拍照的。为什么安排在这边呢？因为他们现在拍照了之后，等一下后面就有很多人围攻他们了，是这样吗？你们不要吃醋，谁叫你们没有听972？有没有听？可是打不进去。好，那我们前面的这5位朋友呢，是我们 Love 972最爱频道的听众。哇，要害羞啦！17岁这么高，你很介意人家身高嘞。夏夏，动力火车演唱会8月27号，早就已经买票的朋友，其实等了好久了。这张票呢，每天晚上睡觉之前呢，都拿出来看一下。行。对。不要不好意思。想要赶快来到，对不对？哎，刚刚那位17岁，这个32岁。32岁的朋友的长相这样，你还会吓到吧？好，我们972呢就选出了5位听众可以在台上跟他们合照。另外呢，也有来自我们 OneKMO 的幸运的朋友。那 OneKMO 非常支持我们新传媒，我们972、958还有933有几位朋友，有几个活动其实都在这里办。哇，你很霸气哦！你是等了很久是吧？好，其实我们选动力火车的歌迷上来拍照那时候我们在空中的选的方式各式各样，有些还要唱歌，只差看不到他们没得跳舞而已。来，一起拍，是，他们在中间，漂亮，今天穿得很漂亮耶，很好。好，其他的朋友，请你们也准备一下你们的手机我们没有让我们的这个专业摄影师帮你们拍，因为你们的手机就是你们最贴身的，那你们可以马上拍了之后就 po 上去之后要记得 hashtag 对不对 ？hashtag 动力火车，还有什么其他 hashtag 吗？等一下我来问问我们的这个工作人员官方的一些 hashtag。其实李莲非常的幸运，可以在台北那边看他们的这个旗舰场的演唱会，然后呢看到动力火车在自己的地方，属于他们的一个地方呢，唱歌给他们的乡亲父老们听，那种感觉跟感动真的是很不一样的。
不好意思，我没有办法复制那种感觉。可是我们在新加坡也很幸福，我们有动力火车呢特别来到新加坡，有这样的一场签名会。那当然，我希望大家呢也要继续的留意我们空中的广播，因为昨天动力火车在我们空中说，他们正在录制他们的新作品。哇！最近动力火车有那新作品《回家回家》的下一站那首歌曲，很快又有新的专辑了。所以锁定我们空中的节目，你一定可以知道更多新的消息。啊，这些朋友都非常的幸福、幸运，很好。哎，你又不问人家多少岁、多高啊？笑笑，很赞。这个是80几岁。人家25岁。啊，好多朋友哦，好，这个笑容一定要是最灿烂的。动力火车这么多的歌曲，你们最喜欢哪一首？因为现在我们要等待，对不对？在你心里面默默的唱着那一首歌，唱个几遍，你很快就可以上台，请他们要签名，跟他们要签名了，哈。很好，那除了有972的听众，也有晚报的读者，还有我们 1PMO 的幸运的朋友，另外呢也有来自我们新传媒属下的 This Pro 的幸运的朋友们。我们新传媒属下呢有很多不同的服务 ，This Pro 就是致力于把很好的节目还有演出带给你。所以呢，希望大家呢可以多多的支持，在我们新传媒的这个官方的网站 Toggle.sg 这个总的平台呢，你可以看到很多的新闻，包括我们电台的新闻、演员他们的新闻、电视方面的新闻，还有 This Pro 的很多的比如说一些活动啦、赠票啊、特别的机会啊等等，这一些机会都可以在我们 Toggle.sg 看得到。好，我们所有该拍照的朋友都已经拍好了，来，我们往前面还有一个吗？是，最后一个哈，是你，好。这位朋友好开心哦，他可以左拥右抱动力火车耶，哇！还有几位朋友。昨天我们在空中访问的时候，知道动力火车多爱972吗？足足给了我们50分钟哎，从他们到他们离开大概1个小时，然后我就一直在旁边呢，默默的欣赏着他们的冷笑话。因为有些时候我需要控一些东西，需要整理一些东西，他们两个在那边聊哦，根本就当我不在，他们就聊他们自己的一些冷的东西，我觉得还蛮幸福的。所以当 DJ 真的不错哈，要不要当 DJ 来跟我报名一下？偷笑，有想过嘞。那我们昨天呢，其实也有通过 WhatsApp。请一些听众朋友呢，就是留言啊、传简讯、传照片等等的。有哪些朋友昨天有跟我们 WhatsApp 联系的？有哈，是哈。你是不是那位从马来西亚来的朋友？不是哈。哦，我认错了，因为他也是长得很甜美的。好，谢谢你们支持 Love 972在频道，然后通过空中跟动力火车联系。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工作人员呢要排一排这个桌子。我们今天呢，今天我们大家呢手上都有海报，请问我想请问一下，记不记得这造型是谁想的、谁设计的？有吗？知道，你的公司啊。你想唱那首歌吗？哦，这个可不好笑哎。这个是你教的，是公司设计的是吧？不晓得，应该是设计师设计的。哦，所以就是觉得秋兴的侧脸好看。志玲的正面好看，因此就有这样的一个组合，是吧？所以我等一下就一直这样。是，我那个字好看。哎，你的字好看。那个字好看。有啊，有人感受到你们的幽默。项链好看。项链也好看，还有什么东西好看？除了项链之外，没有什么好看的。两颗字没什么好看的。可是有没有觉得他们好像那个唇很靠近啊？拍的时候真的有那么靠近吗？不小心碰到的。哎呦，
没有了，这是合抢的。合成的，是。好，我们工作人员已经把这个摆正已经摆好了，请两位就坐。这个时候，我们要请所有的幸运的朋友们都准备好你们的微笑、心情，还有海报。海报重要，不能牵在你的微笑上面，你的心情更是看不到的。可是他们可以感受到你们的能量。所以，新加坡的朋友、马来西亚的歌迷朋友们，我们大家现在呢要开始签名喽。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我觉得这句话设计的非常的好，因为每个人的青春都有动力火车的至少一首歌曲。我不晓得对于你来说，动力火车最让你感触感动的歌是什么？对我来说，我每次需要做他们的预告的时候，我。不要偷懒 ，OK， 刚刚那个好像只是我妈妈，那个车怎么回事啊？是谁？是谁的车堵在我动力火车的车前面？说，我把你们给踢掉。好，真的吗？只是 warm up rehearsal 哦，现在我们要正式了。刚刚的那个你们给自己打几分？热情程度？6分而已，自己讲6分的，等一下把它提高到8分去，好不好 ？OK， 手机、相机。刚刚机已经没有出现了，已经不流行了啊！什么机都拿出来。我们手机在闪，可是声音不可以小声，知道吗？我们拿着手机，可是我们的口可以呐喊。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新加坡欢迎动力火车。昨天在我们972空中也说到了，在新加坡有 special 特别的一段，那就是呢会唱本地的连续剧的一些主题曲。然后因为这个除了新加坡，好像很少有地方是我们这个唱主题曲这么多的地方。对，新加坡人特别爱你们。所以所以我们会在这个演唱会，我们会有一个环节，就是把我们所有这个电视剧的插曲啦、主题曲都演唱一遍，因为我们很少在别的地方演唱，只有在新加坡才会有。是，那在我记得在台北的那一场呢，你们就有比较属于 unplugged 的一个安排，然后有各自跟新的音乐人、大提琴手啊、钢琴手合作。那么在新加坡会不会有类似的比较音乐性强的一些项目？也许有可能会有，但是现在我们还在做一些选改，还没全部完全的决定，对对，所以还不是很清楚。也许会有人跳舞，跳舞？对。你打算跳舞了吗？大概结束应该是，或许难说，也不一定。我刚刚是不是说他们心情特别好？要不要请他们小跳2跳？对你爱不爱？哇！你是动力火车我只会唱这个啊。不行，周星，人家志玲都已经表现，那你怎么可以干站在那里？我不会跳舞啦。开玩笑，你不会跳，在台北场你跟这个是啥舞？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就你自己的舞。好，那其实呢，我们爱动力火车，并不是因为你们会为我们表演2段这个舞蹈或者是怎么样的，我们就喜欢你们的音乐。所以嘛，你刚刚叫我们跳干什么？这个会多加2张票吗？有可能哦。不会吧？有可能哦。
们今天呢，在现场很多朋友，楼上的朋友小心啊，小心掉下来。对对对。你的第一句话居然是楼上的朋友们，小心掉下来。动力火车，你们好。你好，大家好，大家好。现场的朋友们等待你们出现，大家有什么话要跟现场朋友们说吗？一直在等我们吗？我们不是预定就是4点吗？他们不是在等我，因为我本来就已经出现了。我跟你们约好了。谢谢所有的朋友们，这个支持我们动力火车。那当然，这个8月27号的演唱会，然后我们来这边呢跟大家说，希望大家都可以来参加这次的这个演唱会。谢谢大家，那希望大家都可以一起来。是，很谢谢这个所有的朋友们的支持。然后我们其实好像是哇，有一个特别热情的在哪里啊？哦，这个是哇，好热情哦！是马来同胞们。Apa kabar? Apa kabar? Kamu sudah makan? Cantik. Makan kenyang. Makan ayam 是鸡肉。Thank you。是，不好意思，志明，你刚刚说。刚刚说什么？没有，要很谢谢现场所有的朋友，还有以及这个可能没有到现场的朋友们听说我们这个票要卖得还不错，所以这个比较没有那么紧张了。是啊，不是应该更紧张吗？因为我们加位。那很好，因为我们这次这个演唱会跟之前不同，跟之前的演唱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所以我相信这个大家应该会很期待我们的演唱会。是非常，因为终于带着你们的下一站演唱会呢，都是爱你们爱很久的，出道19年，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从我们那时候满头的黑发，到现在有些人没有头发，还好，这样 check 一下都还可以哈。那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最能够代表青春动力的歌是哪一首呢？你们个人认为？青春动力的歌。别说忠孝东路走9遍，没有力气走不了啊！哇！那个要身体强壮，是才可以走这么远。肯定的是你们身体的非常强壮。是，然后呢？所以可以走7遍。刚刚是什么问题？青春怎么可以没动力？最能代表青春动力的是哪一首动力火车的歌？不知道你们觉得？因为你们歌好多。是啊。我们想一想，我们现在先来做另外一样不用想的事情，就是七恰拍照。我们大家来拍一个 VP 好不好？可以吗？请大家把你们手上的海报拿出来，然后在不会遮到自己、不会遮到后面人的一个情况下，我们一起来拍这张史无前例的动力火车的一个 VP。OK， 我们的工作人员要不要准备一下？是，工作人员准备一下哈。那现在呢，我们请动力火车志玲和球星呢，就背对着大家，很难得可以看到他们的背影。原来他们背影是非常好看迷人的。为什么你的眼睛撩了一下？是金沙了吗？好，大家在我喊口号哦，动力火车耶，好不好？动力火车耶，你要就是大拇指也可以 ，victory 也可以，可是你脸上一定要笑容。动力火车耶，再来个动力火车耶，最后一次最大声，动力火车耶 ，very nice， 还有一个吗？好，是怎么样呢？好，我们再来哦，动力火车耶，动力火车耶。哇哦，很赞，谢谢。不好意思，我刚刚有点恍神哦。那刚刚的那个问题哦，有答案了没有？是那个麦克风，怎么回事啊？来。这样表示我没有对嘴。很好啊，这访问需要对嘴吗？是最能够代表青春动力的是哪一首歌？对你来说？对我来说，青春动力是，不会是还隐隐作痛吧？不要啦，青春隐隐作痛好辛苦哦。
真的不知道哪一首歌哎，彩虹。彩虹。是。有没有人喜欢彩虹的？身为一道彩虹，雨过了就该闪亮整片天空，让我深爱的你感到光荣。哇，谢谢。是彩虹，彩虹应该是这个，那叫什么？你说什么？青春动力的歌曲。哇，刚才那段完全没有对嘴，真的，因为他拍有点跑。我自己退下，再给自己一个机会，好不好？什么？我们再唱高一点点。身为一道彩虹，雨过了就该闪亮整片天空，让我深爱的你感到光荣。哇，好赞！有没有走音？有没有走音？你我顾着看你帅帅的唱歌，我都没有去。